欢迎收看无色觉醒，我们追求过好日子，新闻也可以这么看。我是赖月谦。在二次世界大战欧洲战场部分结束的胜利结束75周年的纪念前夕，美国的五角大厦以及一直到5月8号的当天，美国的白宫接连的篡改了历史。这个篡改历史在欧洲会引起很大的问题，在未来的全球也会引起很大的问题。美国是有计划的，他是这样篡改的。首先五角大厦他先发布说，二次世界大战的起源是来自于德国跟前苏联入侵波兰，所以俄国从二次世界大战的受害者翻身了，变成二次世界大战的加害者，这个是非常严肃的事情。好，这是当时美国的国防部五角大厦所公布的，就引起了俄罗斯的强烈的反弹。接着在5月8号白宫他们又宣布了，除了继续美国的国防部所说的德跟前苏联是二次大战的加害者，是入侵方，接着他又说二次世界大战的胜利是来自于英国跟美国联军的胜利，法国又被排除在外，前苏联也被排除在外，这个当然就会引起了欧洲的风暴。德国在第一时间一看到美国做这样的一件事，他知道知识体大，德国是一个非常哲学的民族，他们的逻辑思维非常强，他们很快的就会知道这个事件，德国如果不在第一时间表态的话，它会引爆很大的问题。第一个就是他很清楚知道在德国的内部有新纳粹主义，他们蠢蠢欲动，因此美国的这样的一个讲法会对于新纳粹主义有很多的暗示的作用。而且呢，他也很清楚知道在周边的国家，当时纳粹德国他们所侵略的，不管是法国，不管是波兰，不管是苏联，不管是这个南欧等等，德军的铁骑所到之处都造成了很大的伤害，所以他必须要跟纳粹德国是完全切割的。因为他很担心如果重新定位欧洲的这个二次大战起源的历史，然后把它定位说是德国跟苏联为了瓜分波兰所造成的这个战争，那这样的话德国的责任就有一半，如果就有一半的话，那就不是他负完全的责任。这个部分里面引起了大家的历史上的记忆，这还得了？所以德国的外长在第一时间他就说，整个二次世界大战欧洲战场这个部分就是德国一个国家纳粹德国自己所做，德国要负全部的责任，即使他的后代子孙跟纳粹德国没有关系，但是他们还是要汲取这个历史教训，他们要负完全的责任。他的目的是跟纳粹德国完全的切割，在完全的切割的情形下，一方面等于是宣示他不会重蹈覆辙，二方面他要让整个欧洲的其他的国家放心，德国再怎么强，德国在未来在欧洲再成为领导者，德国是可以放心的，是可以信任的，因为他们汲取了历史的教训，他们也愿意承担所有的责任。好，这是德国部分。所以德国的外长第一时间他就说历史是不可以篡改的，德国要担负起所有的责任。苏联就是现在的俄罗斯非常的生气，不但普京说了重话，他们的外长现在要跟美国严肃的处理这件事情。为什么呢？因为前苏联是德军的铁骑踏进了这个苏联，所以有斯大林格勒的保卫战，有列宁格勒的保卫战，
俄国经过多少的战争 的摧残，死了多少人，伤了多少人，多少的无辜的百姓流离失所，他们经过多少的努力抗战，然后最终把德国歼灭，把德国打败，而且是美英法跟俄国的联军才造成了这个胜利。没有苏联在那个地方顶住德国的铁骑，德国原来跟日本他们的战略是合作的，也就是在亚洲的战场日本侵略中国，在欧洲的战场德国往俄国打，双方要在苏联在俄国会师。所以我们可以很清楚的知道，当时德国跟日本就是要瓜分整个欧亚大陆，因此苏联在这个部分里面立下了汗马功劳，阻止了德军跟日军的会合，中国也立下了汗马的功劳，阻止了日军跟德军在苏联的会合。这个是一个多么重大的贡献，死了多少人，把多少的房子都烧掉，采用坚壁清野，不让德军不让日军在中国的土地上，在俄国土地上获得他所需要的物资的资源，让德军跟日军陷入泥沼里面。但是美国把整个历史篡改了，美国这样做对于波兰、对东欧、对南欧，他会重新的再掀起了仇恶反恶的这样的一种氛围，这个是很严重的事情。何况他在二次大战里面把法国反抗军的功劳等于是一笔抹煞，这样对法国人他也很难接受的。所以我们看到当美国的国防部跟他的白宫对于这么重大的日子，75周年二次世界大战欧洲战场的纪念日，他还做这样的一件事情，他等于是重新挑起了欧洲内部的分离，他也使刚刚脱离欧盟的英国跟欧盟之间、跟德国之间、跟欧洲之间的关系也会产生变化。所以这个事情的后面的发酵、后面的影响还是很多，但是可以定出来的一个结论，那就是一个负面的影响将会越来越加剧。所以现在俄国跟美国在进行严肃的交涉。新闻也可以这么看，我是赖月谦，我在无色觉醒。